炸天就相当于像个大螺丝上一样，要上网背着。这里你好，三角形。哦，这你看这板上3个4对着底下那三角形了啥口？这个，这三角形了，正好对着板子上撒。好的啊。啥月它？水肯定要中的，这得加热加到200，加到200。是约人都是6、7天。这你都知道？那热的没点小道消息，赶紧给做一点。不能弄这热的来中了。估计那过来俺拿6、7天，你再拿着得1万把块。拿的是小水。真是，说那还少。来吧，先给这抬点石头。人都现场安装，这有人私人都是自己插头上去了这。俺这说是业务员，伢子就今儿个穿的支棱等包服，穿的也热的叫谁这叫干支。你这欺骗奇怪没说，依照命令命关你啊。咦，他这还有指定有方向，非得是光过，别人弄不住。水儿来地儿你弄热的。别拍手了，这俩地儿。带上一个我就可以送。咦，咱这3个都到位。就带一个我就可以松手了，是不是？不用。